哦，好重哦！我老公让我拿那么重的东西，我老公真的是好重。我这更重啊，相机很重好不好？今天我们的午餐呢，在松化居，他们是做好了很多，然后自助是自己拿的。然后我们发现了这个是黄豆发酵做成的食物，它叫做登贝。印尼和马来西亚才有的美食。黄豆发酵坏掉了，它没炒过、没煎过呢，它全部都是长得白色的毛，把黄豆连在一起的。可惜没炒辣条，它比较好吃。可能顾客口味原因吧，反正很香。这绝对是印尼厨师做的。这是半价的古野会馆，对，才500块，对，超便宜的。在松化居这里有半价哦。对。现在我们要洗衣服了，这里。问他们一下，你好，不好意思。Hello，itu washing machine macam mana pakai？ 我不知道啊。不知道。对呀，阿弟跟阿弟。Adik di mana？ 有啊，不知道的。Itu macam mana pakai？ 60块哈，哎，要多少钱？60。六啊，洗衣精到哪里？这里面可以啊，可以在一起就好了。那开始是哪一个按钮？ Stadion di mana? Start di mana? Hari ini ada tempe ya, ada Bali 2 tahu. Oh, Dari Bali ya. Wah, iya tempe Indo, tempe enak. Indo. enak. Enak. Eh. Wah. Ada kacang, Ya. Wah sendiri kan? Buat sendiri. bawa sendiri. Iya, kita Beli, tempenya beli. beli. Oh, Beli di toko Indo. Oke, Mas. oh toko Indo. Di sini ada. Di sini nggak ada online. 你也会印尼语啊？他是印尼人啊。你是印尼人啊？哦，看不出来是印尼，我以为是台湾来的。我可以讲国语，哦，你讲的比较好。你讲的很好。因为你来多久了那3年， ？3年就那么好？我在巴黎2年都不会讲印尼语。他也会，你看，不会。哎，他会啊，他半年就会了，很快。他很聪明。 Terima kasih. 好冷啊！想说要去泡温泉吗？对啊，有点冷啊，今天。没有啊，今天有上课啊，想说跟你带你们一起出去走。哇哦，是哦，真的。真不好意思让你们2个在这边等。谢谢谢谢。我怎么每次都能撞到东西？又撞到了。对，哦，我上来的时候撞。这个车好像跟你八字不合，对啊。上下车都一定撞到。昨天我下车就撞了2次头。今天握着口簧琴工坊的郑汝之老师，今天带我们来古关这边的一些景点，带我们逛一逛。嗨，那我们今天开始要从古关的车站，然后开始到我们的古关吊桥，一直走进去。那这一条我们走下去的是桂花巷，真的，我有闻到味道。对，这一条是桂花巷。也很专业，镜头上感觉很专业。然后到下面呢，第一间饭店，这个就是古关大饭店。很难哎。往旁边右手边这里也是很老的饭店，是明治。哦，名字对，那就是红星诺亚。星野是那个很有名的那个。对，哎，好像是哦。就是那一栋在上面。我们以前泡汤的时候是自己在那边拿那个铲子去挖，哦，所以自己挖温泉井在上方，然后这个下方也有一个温泉井。所以这边很特别，有有15度以下的冷水，也有40度以上的温泉。哎，对。它越抽越深，会比较热，是正确，但是其实你到时候上来也会不断的那个温度。哇，超漂亮的！对，这个就好像这个就是很像感觉来到日本，就是对，还是明治这边，然后他们慢慢规划的。啊，超棒的，超棒的。这里差不多走这样一圈，快2个小时了。你不要从这边来回要很久。古野会馆到了。我们今天呢
要来这里泡温泉，刚好就在松化居的旁边，开车差不多37秒就到了，超近的。王老师说今天天气会变超冷，因为他们今天去山上导览的时候，很冷，冷的要死，楼上。这么冷的天就是要泡温泉了。对。这边可以带酒进来喝吗？偷偷带，那不能拍啦。小酌一下下。我跟雅夫啊，其实前几天我们也有就是坐着好好的就是聊天，他都会问我说我在家里，因为他都知道我爸爸往生过，我接了这个传承第2代，然后我每一步自己在进行面，一直这样操作到现在。他看到我的坚持，然后看到我现在做的自己，然后把我爸爸留给我的东西，慢慢一步一步自己学习，自己去用，然后一样再传达给每一个人想要向我学习的人，他也感动到了，所以他就真的很是说，我觉得台湾政府就太不注重原住民了，从以前就是。我们台湾原住民在这台湾人数已经也慢慢也没有说一直在增加，就已经有落后，然后分了好多的族群。中央都不知道每一族的文化到底在哪里。就是我父亲还在的时候，他自己有到香港、大陆、日本、美国，要是加拿大在哪里，他都去这一些国家做口簧琴的交流。他们国外也很多原住民在做口簧，就是口簧琴呢，真的，他们也有那种跟他们的不一样。雷同，但是它的声音就不一样，然后制作方式也不一样，可能材料不一样吧。对，我觉得他们的文化也有带出来啊。那为什么我们在台湾口簧琴，真正我们的原住民里面都完全没有推广出去？对，在苗栗的时候，我们就在讲这件事，遇到那个房东就是一个导游，他就也在说，就是完全台湾就是太不注重这种保留原始文化。都是在意在那些商业行销，对，外国人来台湾就想到夜市小吃就这样，对，然后可能珍珠奶茶没有走文化，对，台湾的文化明明就很棒，这种原住民文化，我觉得是最台湾最属于台湾的，就应该把它推广出来。我这样一直这样坚持下去，对，然后他们也是被我这样的坚持感动，才觉得很感动，对，很感动，真的感动。然后我的了解度就是我爸爸传递给我的，我也这样能传递给你们。他们会觉得说口簧琴都是泰雅族这个族群，因为他们会觉得泰雅族的一些口簧琴，他会觉得说是一种很有特色的，因为毕竟它是拿来做传达，传达我们想要说的语言。好，拜拜，拜拜。今天挺冷的，超级冷的。不过不知道为什么，我就觉得整个心很暖。我是最怕冷的一个人，可是我今天就在传递这种温暖的东西，就让人整个身心都温暖起来。哎呦，真感动，说得很好哎。我这个水壶是防水的，防水防热。白痴，你的水壶是防水的，是怎样？你的金子是防火的吗？防水防热，等一下可以丢在温泉里面泡。哎呦，可以丢在温泉里面泡。你到底是冷还是热？又冷又热，这水好烫哦。这个比较凉吗？这个是37度，我差不多我自己的体温就是37度，外面室内温度是17度。Sorry， 我手表应该拿下来。哎，我们没有戴帽子，对，我就刚觉得哪里怪怪的，差点要被逼了。大家吧都觉得我们做这样子旅游视频的 YouTuber 应该都很爽吧，到处旅游，到处玩。其实事实上，
都没有那么棒的，是不是？很少有像这样子休息片刻的时候可以泡泡汤享受一下，还是就是这样子停顿下来，好好可以享受这段旅程的。一般都是拿着摄像机，很紧张、很匆忙的一直在拍摄这样子。尽管我老公跟我们的模式就已经比较缓慢，不过还是很忙很累。因为就算这样子泡完汤回去啊，还是一整天忙完回去啊，都要一直剪片，所以也是挺辛苦的他。奶茶慢慢吃啊，那个文静的小猫咪啊，它吃东西真温柔，跟碰干一样，有的比，好温柔哦。它没看过摄像机、大相机。这个月光怎么形容呢？叫做皎洁，真的，真的超亮的，怎么这么亮？回来松化居了。真好今天是超冷的一天，但是最冷的一天，我们泡了温泉。那个山吧，完全就吓死我了，没看过那么漂亮的山，有点像那个侧面的那一种，那个感觉有点那种矿物质的山。就是干杯的时候有没有什么话要说？比如说干杯还是什么原住民有什么特别的吗？没有。那干杯时候会说什么？干杯。打吧，干杯啦！好。他说他们那个沙巴，因为我在马来西亚住15年啊，沙巴州啊，那边原住民都说阿拉麦蒂这样。阿拉麦蒂，干杯，这是干杯的意思。就是这样子要干杯的时候，阿拉麦蒂这样。没有。就这样敬酒这样，好，像玻璃杯就一定要碰一下，对，就第一杯都一定要喝掉。来喝掉。很高兴认识你们，真的，谢谢头目，真的。他故意叫那个泰雅公主陪你们，是。像我每次接电话啊，他们都会觉得说你在跟谁讲话，因为有时候会听得到嘛，他们跟男朋友讲话，跟我爸爸啦，你们两个怎么讲电话很像，就是很像朋友，然后又很像很亲密这样。我说那我爸爸。他跟他妈妈感情也是很好。你爸爸没有上那个没有演戏过吗？就是赛德克巴莱啊。他没有进去演，他那只有口簧琴在收音。怎么觉得他这么像里面的一个那个？没有，不要误导，你们以为是那个莫纳鲁道是他，对不对？对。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不是只有你们说。为什么？这个推广这个路啊，一定很辛苦，因为我们其实。就是只是局外人嘛，那我们这样拍片也只能多少带到，让人家知道原来有这样的活动，可是也没办法让那些人真的可以深刻的感受到，赶快要一起帮忙推广的那种感觉。因为其实我们这样子环岛之后，很多人都说我们介绍了很多台湾不一样的地方，他们都不知道，他们也跟着我们去那些地方玩，可是就是觉得他们也应该也没有办法这么快能感受到这种。台湾文化保留这种宣传的那种体验，对动力这种，如果他们看到了，他们说不定也没办法很像我们这样子一直拼命想去宣传那种感觉。